西狗，过来春光啊！我看到有提站的话，民政局提站。先看边啊，先往边啊的。咱这件事情都知道哦。咱黄妹在了，黄妹有谁呢？不讲了。是我，不是广告，是广告。你讲听广告不广告？有不讲。还有有的，还有对呀，有还有记者，然后记者有了。哦。哦，好棒，好棒哦！黄背，黄背。哦，黄背，黄背。好棒，好棒哦！寻背，寻背。哦。
咱今仔日咱节目的有点3个活动，咱所有的这现场也非常感谢咱议长各市场会议长、市长夫人，各所有的这民意代表，拢会当来咱节目的头前参加拜拜，祈求这个小小活动会当顺利完成。拜。祈求国泰民安，风调雨顺，再拜。祈求各位这个摇票会当顺利完成，咱节目的庙会进行，再拜。三拜祈求各位大家祝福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吉祥。非常感谢各市场会议长、市长、市长、王先生，伊们在带足过来啦吼。非常感谢咱这民意代表来节目电头前同了参拜，咱行最敬礼、三吉祥礼、一吉祥，再吉祥，三吉祥，礼谢。神马，神马，神马。7点出发，先到临进入，新进入，新进入。叫我你们家小朋友啦，将大朋友你来做叫啊！恁两个较紧来去点10外几来啦，紧来啦！有啦，都排在那线路50，看路57个看路，参加绕境活动。看。係啊。我都係嗰啲話，計曬錢就過得。係啊，你係幾邊啊？很多人。神马，神马，神马。恭喜过去，咱这个这件事情已经到，咱起码来将机会跑，首先咱来聊天，那个代表市长来提交联络所就会，非常感谢咱这些人会领导加提交就会，来。
这个林武店对三公安就位，咱民意代表对中这个中议员陈忠、陈议员、老金山、老议员，李议员，赵书华赵议员，这个蔡友伟蔡议员，再来民政局长，迄个新加坡的区长，这就位，来姚正义姚参选人，王先茂王参选人，请就位。文兄，迄个其中有人迄个我讲议长，议员拢分一层吼。摇团起吼，我3、2、1的时阵，咱开始点名。来，咱分享一下吼，议员吼，感谢迄个赖委员、赖立委的助力吼，非常感谢大家吼。来，3、2、1。咱大家热烈掌声鼓掌一下吼，庆祝一下，感谢大家。好啦，大家配合吼，因为起咧跑的声音非常的大吼，感谢大家。非常感谢这届到出咱会上帝庙主兼经理监队，搁会上帝庙技术人员，感谢大家，感谢，感谢。来，这个，我先将处理起来，我先就到这个，用上去上岛这个。高低我
và thì cái này như là tại bên này và như là tại bên này tại bên chủ chủ và thì đi là chấm là chỉ muốn giao tiếp của ta cho các gia đìnhขาไม่เข้าที่โอ้ชิงโชว์อีกชิงโชว์
为咱欢迎给咱新娘公主中，咱欢迎给咱新娘公主中。董介公，董介公，啊，是现在董介公，我叫董介公，咱董介公哦。Thank you.
วันนี้เดือนยมหกลุ่มเป็นนี้กันเดือนยมหกลุ่มเป็นนี้กันเดือนสิบการดูวันนี้เดือนยมหกลุ่มเป็นนี้กันน้องหูกงแค่นั้นครับที่หนึ่งน้องหูกงแค่นั้นครับ วันนี้จะรับการรับการเป็นส่วนที่เพื่อเชื่อมการดีดีวันนี้จะรับการเป็นส่วนที่เพื่อเชื่อมการดีดีวิเศษวันเดียว น
中，阿们是两女中，阿们是个女人，阿们是个兄弟中。后边就要看啦。
วัดตัวการจะเดินเป็นเขาจะเป็นเรื่องการ
เดินสอนคืนทีอันนั้นข้าร้องสอนเนี่ยเดี๋ยวก็อันที่คุยเดี๋ยวก็เชื่อโอ้เนี่ยอะไรกันเดินกันบันเดินกันเท่าไหร่บันเดินกันเท่าเดี๋ยวอะไรรู้เดี๋ยวที่อ๋ออีกสองเรื่องสั้นนั่นเอง วันนี้จะได้ที่เนี่ยหกพี่จงอะไรที่เนี่ยจะตั้งใจหกพี่จงวันนี้จะได้โอ้อังจงอะไรที่เนี่ยโอ้อังจง
后来听我的天哪，破灾破灾破灾！
宋江镇，宋江镇，宋江镇。宋江镇，宋江镇。大旗那旗杆这30几年宋江镇，30几年宋江镇最后，宋江镇最后。还没有7点就过来了，现在已经8点多了。好了好了哦，直播好了，直播好了。
直播好了，可能直播好了啊，可能还有3天了哟，今天第1天而已。有3天了，今天第1天而已。哦，今天9月30号。啊，可能3天都不一样，可能有的第2天，有的第3天呢，还会出现。情况啊，谢谢，他们啊。要购了，要购的啦，谢谢啊。来到玉林潭慈云寺观音佛祖的庙，然后延平郡开台圣王正神公的庙，中山路3王会，洪圣宫，也有供奉赵子龙将军、赵元胜、赵圣武天帝君啊，赵圣武天帝君，有到洪济公啊。供油，健康好，到茄东角加东开的，有贤公能子君、三圣公的。感恩，谢谢。参加了公庙，可能他们可能有的是第2天有，第3天才会出现。现在绕境路线。先进到观音庙那边，观音佛祖的庙那边到延平郡王府庙那边，在新建的集水溪大桥北边。新国中学附近也有，新泰国小都有，新中国中、新泰国小。新国高中那边都有，新民高工、新进国小，王公庙的，王公庙同济宫，王公庙同济宫，
太平直路这边皇宫庙同济宫，然后北边向北，然后再向左转新年高工南边，然后再向北中正路，然后再向左行进方向南边安和街，然后再到虎西路，再往市政府那边，然后明治路议会的西边，南永立德新公园边，到义德街那里，还是到义德工商啊，到义德工商那里。第一天线，先听一下。第二天上午要往南昌街，往左边南昌街，往西边去往新路国外街，西宁国小，南新国中路去，西宁，南新国中、西宁高中那附近，西宁国小，西宁国小那边的，第二天是。明清街水塘街上，第三天早上。